大家好，我们今天看到这个就是巴塔哥尼亚户外这个实拍的哈，也就是这个他们家的这个皮肤衣，叫做 Houdini， 对不对？然后唯轻不破哈，就喜欢轻便的小孩子可以试一下，它只有重100克，然后今天的室外温度应该是-2度哈，他穿着皮肤衣，我穿着短袖，很冷。对，我基本上对这种天气是那个免疫了，所以有的小朋友呢，他很喜欢轻便，他不喜欢穿那种很重的、厚重的那种三合一冲锋衣，或者说是普通版本的硬壳冲锋衣，哪怕是软壳冲锋衣，他穿的都觉得不舒服。所以说这个呢，胡迪尼的这个，你看唯轻不破，而且非常的结实非常适合在户外哈，防风又能防水，跑步还能徒步，放在那个公文包里面，或者说你的书包最底下都可以哈。必要的时候拿出来用一下，甚至这种低温天气你拿来跑步都没有问题，你在里面穿一个短袖速干衣，然后穿一下这个就可以出发了。 OK， 行了，拜拜各位。